各位弟兄姐妹早晨，我是聪家威传道，好感恩我们在新的一日以阅读神的话语作为我们的开始，愿意我们一同从神的话语去领受教导和安慰。今天我们同大家一起去看传道书六章一至十二节。传道书第六章用不同的角度带我们去思想一个老生常谈的主题，活在当下，珍惜拥有。我归纳为以下的三点去同大家一起分享和学习。第一，我们不要被财富物质所困。第一至第二节的经文指出，一个人就算拥有财富、名利、地位，就算是心里所愿都不缺，只要是神使他不能享受，对于他来讲都是祸患虚空。人追逐财富、名利、地位，为的都是满足自己，但是最后享受的却是爱人，这一个和自己毫无关系、毫不相干的人。经文没有交代当中的原因，但既然如此，我们又何必苦苦强求，甚至被这些事去捆绑呢？活在当下，珍惜拥有。第二，我们要珍惜当下，不要虚度光阴。三至第六节是有关长寿和儿女多寡方面的，作者用夸张的手法去凸显一个不知足的人的悲剧。经文指出，一个人就算有一百个儿子，能活千年，但心里却不因福乐而满足，他结果却是比流产的胎儿更惨。作者指出，胎儿的名字是淹没无闻，容易被人遗忘的，胎儿又没有见过天日，什么都不知道，然而他们却比那长寿多疑的人更见安宁。第六节，传道者更以人都有同一个结局去作出叹息，就是要面对死亡，鼓励人快快去把握机会享受人生，内心要知足，否则会活得好痛苦。第十二节，传道者亦都提醒我们，既然人生像影儿般短暂，何不好好把握现在呢？活在当下，珍惜拥有。第三方面，我们要尽好本分，全然信靠。七至第九节交代了人的劳碌和智慧的无力感。传道者指出，人劳碌也好，知道自己怎样行也好，智慧人也好，愚昧人也好，冇呢一个比那个更有好处，亦都系虚空，亦都系暴风。第十节，人早知道人是如何的，不能与自己强壮的相争，表达嘅正系人系软弱有限嘅，而那比自己强的，就系指向上帝。意思系话人不能够改变神所命定掌管嘅事情，人都系有限有软弱嘅。咁喺呢啲嘅情况下，我哋应该点样去面对呢？基督徒应该以消极嘅态度去面对人生吗？绝对唔系。弟兄姊妹，喺神嘅命定里面，我哋仍要喺当下尽好本分，以谦卑顺服嘅态度去生活，信靠神喺一切事上嘅带领，用平常心去面对，享受人生，把握时机，活在当下，珍惜拥有。我们一起祈祷。亲爱的天父，愿你保守我们的心，在一切人生的追逐里面，给我们有从你而来知足的心。感谢你提醒我们，很多的事情都是虚空，不必强求，反而好好珍惜你给我们的一切，好好珍惜时光和身边所爱的人一起，活在当下，珍惜拥有。奉主名求，阿们。